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台 Goodman Furnace 的问题。来到客户家以后，我们发现 Furnace 报警是闪5下。打开盖子以后，我们找到报警代码，5下显示的是 Roll Out Switch 报警。我们看一下烟囱并不是很长，先复一下位，看一下左边的 Roll Out Switch 跳了。复位以后，我们检查一下它的过滤网。过滤网呢并不是特别脏，我们再放回去，这样我们重新充电，测试一下这个暖气轮运行能不能正常。一会儿呢，我们还要到室外去检查一下排烟管子有没有堵了。现在我们已经看到暖气轮已经点火了，到外面看看排烟管子也没有堵，运行正常。